加油啊！ 民主的胜利，看不到啦，过啦，嫩，这是民主的高潮啊！下次再给你看，王者风范，哇，给好多钱！你不懂啊，民主的胜利，干，怎么一出来就射了？ 跳海大战功，哇！好了，这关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玩，完全没有头绪。 这是民主的意志啊！呀，很强！哦，民主的弹跳，民主的轻枪不倒。 没，刚刚车超猛的，我不知道能不能再开一次，干，这车超猛的，我靠爆了，刚刚超猛的，不是我讲，单脚悬吊，太神了，又不出来了，刚刚画面真的太经典了。 这是民主跳跃的一刻啊！就后脚单跳一直跳，干太神啦！对，你不懂啦，这是民主骄傲的一刻，竟然会单跳，这比单跳甲鱼汤还猛啊！ 没鬼！啊？怎么可以这么好笑？好像干脆用这个，给它录下来就好。诶、欸？ 回去，不要让他回去。这个时候就是展现德泰卢最强时刻了。
民主就是必须先退步再进步，才能够发挥出最大的功效。而现在，福茂的事件，正是让我们民主大成功的一刻啊！不要放弃。哦，德铁路，德铁路，啊，不是大屁股，是德铁路。这还蛮难的呢，这已经突超越了前面那所有关卡的思考氛围了。我们必须踏入八旗的思考领域，才可以理解这鬼关卡怎么玩。看看啊、哦。换的是哪里？全部换成钢板，钢板不是钢本啊！你唔捌啦？等你。如果派，嗯，虽然很贵啊，这缓冲力道其实很好哎、欸，完美，刚实在缓，那缓冲力有比我想象中的好很多。19缓冲力了。重点是这边不能玩嘞、欸。嗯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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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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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桥总还不断，桥总不断，桥总不断，啊！好，抱歉，结构体太强了，需要软一点。地方的桥梁需要断裂。看，你怎么还是不断？呀，这样断太早。又断，这还是断太早。也不行啊。想想。然后它在这个时候断掉呢，要在极限的状况下断掉，才能够成就霸业。
当民主前进到一个地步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来到一个阻碍点，而这个阻碍点必须要在大难临头瞬间断掉下去，才能够让民主进步。你有在听吗，马哥？该出来抱歉啦、啊！退回民主，捍卫民主啊、退回福茂，捍卫民主。马哥，该出来了，把这个退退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怎么突破天际了？你为什么突破天际了？没有，没有要突破天际，太扯了。这样可行欸，其实我预想是他在这个时候要垮掉。Okay. 就突破天际是很好啦，不过你要有程序正义啊，没有按照程序来就突破天际，让民主是不会进步的。嗯，他怎么后仰啊？等一下，这个也很难搞，太高又不行，他妈太低也不行，真他妈有够麻烦。我想想，我想想，其实很想就让他这样突破天际欸，这关虽然就30米，可是超级高。哦，对，哎，其实应该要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低一点，这样可以。看人多来问一下哪个地方最需要人，你是指现场吗？你要去问那个吧，去问当地的义工，我想他们会乐意告诉你。问这个没有用，你打电动。Oh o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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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it！ 等下这一改，整个世界都毁了欸！天哪！
这毁坏的模式符合我的理想，都是这样。等一下，先记录起来啊。这毁坏的模式，老实讲，符合我的理想。他这样坏是好的。哇，太神了，德泰卢！哦，这是花式跳水吧？靠北，这是花式跳水吧？你太炫了吧！我想想看哦。这个拉力一定要有。这个拉力要有，又一定要断。超有力的，看这个头还没吃到，太神啦！叭叭，这样看哦，两段式的吧，表哥。哦，两段式的会断嘞，然后就不会往后撸了。往后撸这个程序很重要。它一定要到顶点的时候停下来往后撸，往后撸之后它断掉，会形成。哦，吃到嘞，好猛哦！哇，又是一次花式跳水，跳的实在太漂亮。没有了，自暴自弃。哦，有内有内，哎，可是还是不够。两料料呢？啊，射了！那真的不拉短一点哦，点数点高的。看，我觉得他又要突破天际了。哦，没事。而且你看这样子调，然后他他妈才掉一根哎，啊，头又要撞到了。啊，头没有撞到，超猛的！哇，四条水，等一下啦，这一关到底在三小了？为什么这关会这么难？而且我才发现这个东西这样架其实不好，这样根本吃不到我的信心。
这样可能还好一点。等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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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下。对，滚滚。嗯，撑住，顶住，干，好像有狗头哎、欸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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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我觉得有搞头、欸、可是却还蛮看能不能唱这个，我记得我刚刚好像改了，然后谢谢谢And I, yeah. 大家开始不会下去欸，读回去好了，我从那边下去改。哦，超猛德先到100块，哇哇，吃到嘞、欸！哇，而且还过了一个哎、欸，好猛哦、喔！
后空翻，直直插入，人生大爆发。蛮高。但是结构体超坚固，然后我觉得他又要突破天际，哦哦哦，投身分离法，新技巧哎，投身分离电梯法，哇，这超猛哎！他妈如果只是一般关卡，我早就过了吧？不是那个星星这么高。存起来好了。换个心，我换个思维，换个新方法。他这么懂。